佩洛西结束到台湾的行程，是飞到南韩继续来访问，中昼甲南韩国会议长来会面，下晡讲要甲南韩的总统来通电话。佩洛西访问韩国，拄好拄到因的总统尹锡悦来休困，所以并无安排两个人来见面。有专家认为，可能想要来撇开台湾这个敏感的问题，但是这个是让20年后，阁有美国众议院的议长去访问韩国。但是因的总统说无要甲贵宾来会面，这是引发着因网友强烈的批评。这媒体来分析讲，可能就是因为安尼，所以尹锡悦选择两个人用通电话方式。我是林依文，想要关注体育的朋友们，记得收看52动起来，然后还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赶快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